欢迎来到懒人料理，今天做舒芙蕾蛋糕。准备2个鸡蛋，把蛋清与蛋黄分离。可以使用蛋清的分离器来操作，也可以用蛋壳直接操作。我比较喜欢用蛋壳的分离方法来操作，简单又方便。准备20克牛奶与蛋黄混合，再加入20克的低筋面粉。现在要把它们混合搅拌均匀，最后成为顺滑的蛋黄液。顺滑的感觉其实就是面粉的这个颗粒看不到了，然后全部都混合均匀了，就基本上完成了。现在来处理蛋白的部分，可以在蛋白中加入几滴柠檬汁或者是白醋，达到去除蛋清的腥味的作用。准备20克的糖，在打出粗泡沫发白时加入第1次糖，然后我们继续打。关于打蛋器的速度，调到中速就基本上可以了。粗泡沫打至细腻之后，我们加入第2次糖。当我们看到蛋白的纹路已经出现的时候，加入最后1次糖。我们继续搅拌，发现纹路越来越清晰，然后我们拿起来一看，它有一些弯钩，打成这样的小三角的弯钩，就基本上可以停止了。取出1/3的蛋白，放入蛋黄液中切拌，之后用翻拌的形式让它混合。完全混合均匀之后，将蛋黄液倒入剩余的蛋白中，继续混合。依然要用切拌和翻拌的方式来将它们混合在一起，这样可以让蛋糕更松软。混合好的蛋糕液倒入裱花袋内。锅中倒入几滴油，然后用刷子把它涂满锅底。这是自己做的模具，把纸杯蛋糕的底儿剪去，就变成舒芙蕾蛋糕的模具。将蛋糕液挤入模具，约8分满就可以。如果没有模具也可以做的，只要你把它挤得够高，就可以完成。全程开小火，我们加入几滴水，盖上盖子，大约7分钟左右，我们开盖子看一下。现在蛋糕液已经凝固，我们可以把它翻面了。全部翻面之后，我们再加几滴水，盖上盖子，大约3到4分钟的时候打开盖子，蛋糕就做出来了。去掉纸膜之后，我们的蛋糕就完整的呈现出来了。手感非常的松软，颜色金黄，香气扑鼻，很漂亮。但是还没有结束哦，我要在上面放一些酸奶，其实不用整理的特别平整，因为它还有别的东西要放上去。准备10克的 coco 粉，用筛子把它筛上去。摆上一些我们喜欢的水果，做一些装饰。简单快速的舒芙蕾蛋糕就做好了，你要不要试一试？